风大了，连那个窗子的那个架子整个都吹走了呀，反正破了玻璃破了好多，吓人了。住得高的还是住得高的，该弄的物业都在弄了。那天晚上，南昌城区大部分地区都经历了大约10级左右的阵风。事发的这个小区它是高层嘛，那么海拔比较高的话，那肯定风会更大一些。中高层可能就有个12、13级风这样了。还有一个就是我个人认为，真正导致比如说那个窗啊、阳台啊被吹走，其实不是风导致的，其实是气压差导致的。雷暴大风发生的时候，那窗外的气压比房子内的气压是不是要小很多？那这个气压差就会导致这个窗户被往外吸。如果说看到有雷雨天气的话，那尽量就是离窗户远一点。3月31日凌晨，江西南昌突发强对流天气，一小区内3人被大风吹下楼身亡。小区一商户称，不少阳台玻璃被大风损毁，有车辆被吹翻。记者从涉事小区物业获悉，确有3人被风吹下楼，其中2人为亲属关系。记者从清水湾社区居委会获悉，3人系意外坠楼，正协助家属处理善后事宜。南昌县应急局相关负责人称，情况属实，大风天气到来前已提前预警，事发后已有人员到场处置。据南昌市气象台3月31日1时45分发布的暴雨黄色预警信号，预计未来6小时内，该市部分地区降水可达50毫米以上，局部可伴有短时强降水、强雷电、雷暴大风等强对流天气。据极目新闻报道，3月31日凌晨，许多南昌市民发布视频称，当地发生了雷暴天气，出现了大风、雷电和强降雨。隔壁那个小房间睡觉，睡醒了以后我就跑出来，我看着客厅一片狼藉，风啊雨啊全部往里面飘，我就赶紧跑到设计房间来叫我爱人，我叫着他没声音。现场视频显示，有小区的居民家中，客厅的窗户被大风吹走后破出一个大洞，还有居民家里阳台窗户全部变形，玻璃呈粉碎状。小区里有人连席梦思一起被卷下去了，几十年的树都连根拔起。记者联系到一位南昌市民，市民说，大风是凌晨3点发生的，很可怕，同一栋楼有3个人被吹走了，有2个60多岁的老人，还有1个10多岁的孩子，其中2个还是祖孙俩。大风连人带窗户、床垫一起吹走掉下去了。通过当地官方信息了解到，南昌县方湖陆伟梦清水湾小区发生2起共3人被大风吹落坠楼事件。20时58分，某栋某是刘某某，女，64岁；徐某某，男，11岁，从家中坠落。3时22分，某栋某是万某，女，60岁，从家中坠落。经120现场抢救，3人均无生命体征。记者了解到，这次被大风吹走坠楼的3人，分别是小区临风相隔3栋20楼和11楼2户人家的老人和小孩。20楼的徐先生还原当时的经过称，当时60多岁的母亲和11岁的儿子住在另外的房间，当时风很大，他从房间出来查看，发现母亲和儿子住的房间门已经没了，窗户也没了，床只剩下了空架子，席梦思床垫也不见了。徐先生迅速安排好其他家人，立刻拨打110电话报警。等风势稍弱，他急忙下楼查看，楼下的场景令他心头大痛，妈妈躺在楼下，儿子掉在了楼下车棚的电动车上，还有1个老人掉在了垃圾桶旁边，是11楼人家的。从11楼坠亡的是万先生的妻子。万先生说，当晚他和妻子分房睡的，他躲过了这场灾祸，但妻子被大风吹走，不幸去世了。万先生称，大风减弱后，楼底下就传来哭声，他急忙下楼查看，妻子躺在地上，已经没有了生命体征。有居民称，事发的这幢居民楼比较靠外围，没有其他楼层遮挡，正好处在大风口。天亮后，小区里能看到不少掉落的窗户和玻璃碴。小区的老人说，几十年了，从没见过这么猛烈的大风天气。4月1日下午，该小区物业人员告诉记者，事发后已经通知小区业主登记财产受损情况。目前我们也正在进行灾后安全隐患排查工作，打扫现场，保障居民安全。该名工作人员表示，此外，
该小区居委会相关人员也告诉记者，此次伤亡情况是意外，正在协助涉事家属善后事宜。至于是否涉及房屋质量问题，该名工作人员表示，警方也在调查，具体情况不了解。同日，当地派出所的一位工作人员告诉记者，已经关注到这件事，正在调查中，若有问题会第一时间处理。该名工作人员表示，此后记者又至电委孟清水湾售楼部，该负责人告诉记者，我可以保证房屋质量是没问题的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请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